啊，这是哪个小可爱来看我直播了？Hello。恰恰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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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Sony 啊，是里面的一个角色啊，不是配，是里面一个成员。我说的什么？角色还行，不好看，摄像头毁了我。没有摄像头，可能能好看一点点。是哪一个来着？你得说它的特征。我有点，我就记得那么几个，我就记得允儿、金泰妍，还有郑秀妍，还有那个 Sunny， 还有谁来着？忘了，其他的我就分不太清了。全员啊，你是全员的粉丝，好。我不懂，因为我不追星，但是我会看他们。我也喜欢金泰妍、郭达，这样的吗？这么专业？嗯，就是团粉这个意思吗？噔噔。你还能容下挺多人的，一个心能装九个，只有你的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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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显得脸小一点，心里是个小曲。是，确实，少时确实很少违反，违反很不是很多，我也感觉。因为他们整个队会给人带来一种能量，是另外一种感觉。郑秀妍今年还参加那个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，是今年还是去年？忘了，我都
过得没有时间观念。今年，对，今年，今年王心凌被炒冷饭。郑秀妍，是的，王心凌又重启了。谢谢，狙击手乌索普的飞机，我总觉得好像以前见过呢。谢谢飞机，谢谢飞机。不，哎，其实穿这种上衣，然后加这种短裙，还蛮有女团感。谢谢乌索普。这时候是不是应该搞个什么乔巴，就很应景？谢谢。女团要换一个衣服的颜色吗？买他们专辑都省吃俭用，我理解，我理解。我小的时候买那个五月天的专辑，省吃俭用。我记得那个时候50块钱一张的 CD， 然后觉得超贵，那个时候50块就很贵。哎，我好像学会那个笔仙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样的。哎，我会了，它还有爱心哎，这样笔芯也有爱心。不见了呢！啊，现在啊，叶菊菊，谢谢这个王牌的钻戒。可以，今天可以去拍一个那个视频。完了，感觉眼睛进毛了。不，看你玩。我记得很早以前，很多人看斗鱼都是为了来看那个什么 Terra， 是读 Terra 吗？就是那个腿。对对，就是什么俄式比心，俄式比心。但是好早以前，好早好早以前，那个时候这里会有那个 Terra 的声放送吧，那个是什么还是什么？以前斗鱼就有很多声放送。
现在都没播了吧？记得前段时间好像有朋友圈看到他在，我知道他在杭州，我知道他在杭州，我有他那个，就之前有他微信。其实她性格挺好的，她是一个很爽快的女孩子。我发现一般女菩萨型啊，就是那种线上女菩萨，线下都是很爽快的那种女孩子，基本都是。什么什么女菩萨，就是那种女菩萨线下的性格都比较爽朗，就是不是那种。你讲是我认识那个你讲吗？你讲，从前你是。可是没有主播想做女菩萨。没有主播想做女菩萨，这并不是被夸奖，其实内心挺空洞的。我不知道别人会不会，就一直会觉得自己很尴尬，很怕别人 cue 到这个点，特别是生活中，就感觉还是或多或少有一点困扰吧。就包括以前的时候是别人 cue 到，是主播会觉得很困扰，然后现在是别人 cue 到你，就是你照片很性感，就会很被困扰。我好像一直都行走在这种边缘，就像以前的时候，就别人说了问到你，然后你回答自己是主播的时候，会特别的尴尬。还要显什么身材啊？现在直播，显身材有什么用吗？只会引来超关。我之前穿黑丝也没怎么样啊，感觉，就算穿黑丝很性感也，直播间也不会，就是也不会流水变好。哇哇哇哇！谢谢炫君的极速浪漫。不过，炫君没有看昨天的、前天的 cosplay， 是前天看了吗？忘记了。啊，我要不行。不过，炫君。怎么就血亏了？
哦哦，因为那天没来，确实，确实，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买了一套那个谁，那个喜多川海梦魅魔，是魅魔吧？对，是魅，哦，不对，是魅魔吗？对，是魅魔，就是这样的，是魅魔。然后我觉得我是不是不用买假发啊？因为那个魅魔就是红头发，想象扎一下就可以了。不是军装，不是军装。不是军装，军装没买。脚都有，脚和那个翅膀。感觉我的头发应该是可以的。就这样的。就是为什么要问卖车又不买？真是，你要买车吗？你又不买，问了干嘛呢？就是，就很无聊。我觉得你们就是那些都有，都买了，还没发货呢，不知道哪一天发。唉。生活所迫，又变成了女菩萨，救命！本来不想，就是不该开这个真爱粉，这个真爱粉一开就回不来了。我现在深深的觉得自己确实不该搞这个真爱粉。本来已经不是女菩萨了。钻粉狂欢卡是干嘛用的？头发不知道，不知道多久。他那个发型就是，但是他两边有鬓角怎么办？我好像鬓角不够多，去剪一个吧。不行，不能剪，剪了我就毁了。就这样好了，好像也没关系，哦，好像可以，还算自然。那就这样，我就喜多川的那个发型，然后再弄两个角。呵呵呵。配上衣服，什么偷羊角？我要去吃两口菜，饿了。
今天有丝袜。有丝袜哟。看到了吗？买了橘子吗？现在好像是吃橘子的季节。嗯，很无语。老就老呗，我本来就老。本来就不年轻。cos 喜多穿了，谢谢谢谢罗拉皇兄，谢谢罗拉皇兄的幸福圈。哎，怎么不翘起来？谢谢皇兄的幸福圈。马七马，什么什么什么？啊，断了，怎么回事？月亮恰恰。然后搞两个牛角，也就许多川。这牛角是这样的吗？现在就许多川魅魔，提前预告，提前预告许多川魅魔。
妹，对，猜一猜我要 cos 什么角色？对，我头发好多呢，羡慕吧？发量就是这么多，就是我头发太多，所以我一戴假发就很不好看。我戴假发显得我头特别大，显得我头特别大，大头大头。幽默王还是有毛病吧你们？好看吗？谢谢，谢谢，不嫌弃。尼克尼克尼还行，哎，尼克尼克，我忘了尼克尼克尼，啦啦啦啦啦，尼克尼克尼，尼克尼克尼。尼克尼克尼不是这种马尾，它是那种，这种。尼克的表情，好文艺复兴啊，好复古啊，很复古才会有尼克。那啥。你想说什么？好，中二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在午饭，在人生。还是这么的可爱的哦。哪个逼说我老的？去他妈的！有这么可爱的老逼吗？真是，好，到底是谁说我老啊？其实是我的头发太久没剪了，就会显得没精神。但是我自己又不是很会剪，老婆还是去你，不许乱叫。马猴烧酒，魔法少女。马猴烧酒，要有个棒子。狗熊精傻吧，太傻了。手机快没电了，怎么回事？拿一下充电器吧。
套是喜多川，喜多川，喜多川大梦。是呢，我们直播间还是很多二次元的。我要先充电，等一下。就11%了。耶耶耶耶！这 cos 谁呀、啊？猜呢？我、哦、这是在预告，猜我要 cos 谁？马上就要过几天就要到了，但是那个直播不能穿呀、啊。发型已经凹好了，嗯，这是个角。猜一猜 cos 谁呢？快来猜猜，猜猜看，猜猜我要 cos 谁啊？牛魔王还行。有没有觉得这样特别特别像小羊羊？捏，感觉适合一个羊角。搞个羊角，是不是为什么觉得这种风格就很有羊羊的味道？五合钱，这直播间的二次元好多啊。为什么这么多安全？哦 ，fuck， 我的橡皮筋不见了。我头发真的好多啊，怎么看又变多了呢，好开心，这不又不掉头发。嗯，这样转比较好看。
青春，也不是没伤痕。是明白，是夕阳的眼神，演的也是像有街道旋转门，转到了最后珍惜它就不烦，因为没有混响。有过青春，有过青春，懂得永恒的我们，进化成更好的人。过青春。我觉得我头太大了，所以我比较适合头发扎起来，扎起来会显得我头小好多。狂欢卡可以开，反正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开。钻粉狂欢卡吗？那我明天还得播的意思吗？用背无所谓的。成更好的人。不知道这个头发穿这种衣服是什么感觉，会不会像偷穿妈妈的。好像还好像乖学生，像乖学生。其实每次扣这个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扣在哪个位置，都不知道对称了没。哎，像好学生有没有？感觉像那种什么？抽不出来，啊！谢谢橘橘的钻粉飞机，你是要升级是吧？还是挺好看的，怎么穿？波波，波波橘橘。旗是过期了，哎，没事，过期就过期了。嘘嘘，好的。我要这么播，等一下，我得死啊！波波橘橘的钻粉飞机。
表演个曲艺，没有，是比心。什么？人家不是第一眼看苗老师只有16岁吗？太难受了。受伤了。没事，长得有点成熟，本来只有16的。我脸上这个光被照的不是很平，但是我也不喜欢粉涂多，感觉很厚重。算了，摄像头面前也看不出来厚重。摸屏幕都能搓下，那你多摸摸，多搓一点，你加油哟，多搓一点哟。下了，下播吃夜宵，今天要吃夜宵犒劳自己。那今天醒得太晚了，今天其实我12:30醒了一次，然后我觉得我没有睡够，然后我接着睡，然后再睁眼就5:30。都戴美瞳，我不戴我看不清呢。我都600度了，现在我没有直播之前只有150度、125和175，我播了之后变成了600度，散光加近视加起来600，有其中有200是散光，高度散光，就被灯照的。怎么办呢？生活就是这样。我应该是灯光照多了，然后就散光很厉害。是的，散光的话晚上开车是特别不舒服的。我也不知道，我400度近视，200度散光，无语。我都想矫正散光，然后问那边，问医院，他说散光比近视难矫正，矫近视还差不多，散光特别难矫，就很烦。
戴完眼镜还加重了。你以前不戴眼镜吗？才戴两年，嗨，那你应该是低度数，你应该跟我低度数差不多。他的度数才100多度，之前的时候我说我看不清，他说你戴我的，我当时在想你在开玩笑吗？我弟真的很天真了，他说你戴我的，我有戴我的，你戴我的开车。戴了不如不戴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许多美女，你迷失在地图上每一道短暂的光影，你品尝了许多巴黎，踏过下雪的北京，你收集书本里每一句你最爱的真理，却说不出爱我的原因，却说不出你欣赏我哪一种表情。时间还很多，你还记得我，以前装不懂的。身上每个角落，爱你爱的心会痛，不能你会懂，连沉默也痛，你还是会呼吸的痛。时代的眼泪，那已经不属于我了。我发誓，确实可爱你。
直播的人只会越来越少了，其实也差不多了，就是这个时候。以前想的是等到粉丝长大了就有钱看直播了，后来发现原来是等到粉丝长大了就没有空看直播了。以前是觉得很早播的时候其实主要粉丝还是学生，其实我觉得流量的秘诀就是抓住当代的学生，一般流量最大的就基本上颜值的呀，是这样。所以像你看像那个抖音也好，别的平台中就那种比较火的肯定都是那种青春感很强，他们的粉丝就很多都是学生，就什么中学啊高中啊那种，大学都有点大了，其实中学生是最多的。所以就像我们直播间很多人都是什么说什么高中开始看啊，然后大学都毕业了还在播，然后大学毕业对于他们来说然后就没有空看了。学生比较有空，或者要么就直接对标老板，对标老头就能播的比较好。像我们这种以前对标学生的现在播啥呀，没有结婚啊，为什么要问我结婚了吗？我结婚了我为什么还会直播，就觉得很奇怪说这种话。如果我结婚了我还会播吗？不结了，这辈子去那个什么精子库买精。就是在那边好没意思，好讨厌。我要结婚，我肯定不会直播。心情太差了，直播，感觉每天心情好差啊！知道不直播的话干什么？我就被封的那段时间不播，看我们直播间很离谱吧，我就说了嘛。好恶心。这个也心安是呢。好恶心。下了，拜拜。